小猪佩奇和弟弟小猪乔治装扮成漂亮的蝴蝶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用粉色涂小猪佩奇的头部，用粉色涂小猪乔治的头部。用红色涂小猪佩奇的衣服，用蓝色涂小猪乔治的衣服，用橙色涂小猪乔治的蝴蝶翅膀。用黄色涂小猪佩奇的蝴蝶翅膀，用紫色涂地板，用紫色涂地板，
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画到这儿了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关注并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